速度太慢吗？哦，防粘你们又会？对，防粘没错，好绵软，那我就再来一点。防粘就把它拔开就好啦。因为奶油要用冰冰的跟冰冰的状态下跟那个我们的面粉结合，这样这是最重要一个步骤，这样子控才会好吃。真的吗？的手。But then of them, but then I wanted to give away to my subscribers, donors, so that's why we double the size. 其实根本没有必要讲英文，因为没有讲英文的，有讲英文的再来讲了哈。啊，500对不对？你要跟他讲清楚哦，500克。姐姐的胸部也是不得了的，我告诉你。发生什么事？啊，500克，500克，500克。